从没见过如此牛批的男人。为了解决冬天的取暖问题，仅用3分钟就打造了一款创意供暖炉。看到最后，我才明白什么叫真正的高手都在民间。只见男人一刀就将铁桶底部完全切开，然后取来一根直径76毫米的钢管，按照其尺寸在铁桶表面4个方位画出标记。完成了之后，又取来一根直径48毫米的钢管，围绕铁桶的边缘继续做上标记，直到全部画满。随后按照标线打好孔位，完成之后效果是这样的。跟着男人又拿来一块方形铁板，并完全复刻出铁桶表面的结构。那么你知道这么多孔洞是做什么用的吗？咱们接着往下看，接下来便是神操作来了。男人按照孔位的尺寸插入大小不一的钢管，然后将钢管进行简单的电焊固定，就可以将整个铁桶翻转过来，盖上刚刚裁切好的圆形铁板。此时便可以将它们之间的缝隙焊接紧实，以保证整个取暖炉的气密性。上边多出的一个孔洞则是用1节钢管延伸出来，焊接完成便可以将前面裁切下来的桶盖重新组装回去。焊接的过程同样需要保证严丝又合缝，以防止有漏气的风险。顶部的铁管再连接一根直角的大号弯管，用以作为整个取暖炉的排烟通道。随后男人又准备了一个排风扇，放在铁桶表面比对，画好标线切割出孔洞，然后用长螺丝将风扇固定在上面。做完这一切准备工作，就可以将整个铁桶放在用钢圈制作的底座上，底座带有4个万向轮，更加方便移动。下面便要开始制作取暖炉的炉门。根据一个铁盘画出记号后，在左边先切割出1道缝隙，缝隙处焊接固定2个合页，再将剩余的3条边完全切开，如此便形成了一扇可以随意开合的炉门。炉门口的位置还需焊接4块扁铁以作为门框，门上还需钻出4个孔洞，再安装一块耐高温钢化玻璃作为火力的观察口。门既然有了，那门把手肯定也是少不了的。到这里，整个取暖炉的制作就接近尾声了。此时还只需制作一个落灰口即可，所用到的材料也非常简单，将一块铁片用钢筋固定在铁管内部便大功告成。最后将其组装到整体取暖炉的底部位置，安装好的效果是这样的。为了整体的美观，还需为取暖炉喷漆上色，上色之前需用高温处理掉原有的油漆，接着就可以喷涂上一层黑色耐高温自喷漆，增加美观的同时更具防腐防锈的功能。油漆干涸后，将取暖炉放置屋内的角落，排烟口用钢管连通到室外。现在就可以放入木柴，点火测试它的效果。可以看到，柴火燃烧后火力还是相当旺盛的。开启排风扇，铁管内的暖风源源不断地吹出，不一会儿整个房间就变得温暖如春。炉膛内放上铁架，还能用于烧烤撸串，简直是太实用了。真是不得不佩服小伙精彩的创意和精湛的手艺。视频看到这里，虽说点赞是情分，不点赞是本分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努力搞创作，着实不易。相信您看到这里不会吝啬一个赞的，万分感谢。大家觉得男人的手艺如何？如果满分100的话，您会给出多少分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本期视频就到这边，爱你们，么么哒。